对，只要你去开那个二丫中途岛。开启自动巡航。要不这样子吧，发个弹幕吧。如果你在我101506612，好的。好。我没有啊，玩家不存在。别说你是安卓啊，安卓就加不了的，我 iOS。第四组准备，第五组准备，第六组准备起飞。第二组准备起飞，第三组准备。第七组准备，第八组准备起飞。贼尴尬。是多少？第三组空军。第四组保持战备状态。哎呀，我这里的话，先造御敌的话，我有可能会被打一轮狠的，打个小一万吧。第二组，我们被击中了。第六组，保持战备状态。第三组，等待指示。第四组，请等待。希望能赶快秒掉。请等待新的指示，完毕。第二组，请等待新的指示，完毕。第三组，等待指示。第八组，保持战备状态。这边我不管了。到达巡航坐标点，到达巡航目的地。我可以开雷达的，但是没有人会打他的。你要刷我直接可以那啥的，为什么会选择不管呢？新的猫走了是吧？那我再回来。第三组等待指示。再补组件报啊，拉烟了，那就没办法了。我可以开雷达，它停住了吗？等一下，第八组我们被击中了，开好，出来了。第七组我们被击中了，第七组看不到了。第八组进入战斗位置，第七组第八组激活了吗？烧死了，敌军驱逐舰被干掉了。很好的开始。第二组，本航中。开启自动巡航。第四组，准备。啊，不，我带烟的。
随你。随你。反正我去厂里丢垃圾，好吧，哥，你敢洗吗？你敢洗，我就丢你厂里丢垃圾。我打不到你，你打不到我。这不带 A 的这货。敌方主力在这边，你可以过来补个视野。导航准备去占 B 点了，这都没死，可以。爽的刷，有个哈巴狗，有个新登堡，没得野。第四组进入战斗位置，第五组开始新一轮进攻。第四组返回战舰，第五组返航中。正在下沉。我开不到，自己作死。驱逐舰怎么办？啊，这蒙的这丫华怎么死的？不会被这两个家伙刷死了吧？啊，算了，不打了，不打了，不打了，我保存，给自己保存点血就行。怎么还没人把这个新登堡砸死啊？我们家里人在吃翔吗？第七组空军，第四组进入战斗位置，第六组开始新一轮进攻，第五组进入战斗位置，第四组被摧毁，第六组我们被攻击了，第五组被摧毁，第八组空军。唉，
新登堡怎么就没人打他？真的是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没人打他，我也不知道我们这里在干什么。可以往上推了呀，这上去把新登堡一摁，直接往上推，对面的叉巴狗又拦拦不住你。我没视野了。嗯。一定要我一个一个来把这边全部摁死，真的是。那我也没办法的，兄弟。我是个德梅因，而且我一直在帮你打新登堡，我这个命中率你也敢？雷达干什么？雷达干什么？雷达你亮谁啊？雷达兄弟，搞笑啊！雷达亮谁？嗯，第五组保持战备状态，第八组我们被击中了。打分送掉了，还是哈巴狗。第四组，我们被攻击了。第二组，我们被攻击了。第三组，我们被击中了。第五组，我们被攻击了。第六组，准备。我们在哪呢？第四组进入战斗位置，第五组开始新一轮进攻。第四组，我们被击中了。第四组，返航中。第五组，返回战舰。第三组，被摧毁。第六组，请等待新的指示。完毕。第二组，我们被攻击了。第七组，我们被攻击了。自家战列舰不会推线，我很无奈啊。第六组，我们被击中了。你看我摩纳死到哪里去了，你自己看一下。第八组等待指示，第六组请等待新的指示。完毕。第七组返回战舰。是那个大猴，大猴要被吸死了。我的船就把新的猫给干了。想慢慢推啊！哎，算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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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第二组保持战备状态。第四组，我们被击中了。击沉一艘敌军驱逐舰。哎呦我操！这翻山翻得出来的，我去，算错了。
巨阳舰被击沉。第五组红军，第六组满航中。第七组我们被击中了，第八组我们被攻击了。要雷达跟我说，雷达。第四组返回战舰。第五组，我们被攻击了。第五组，进入战斗位置。第五组，返航中。敌军驱逐舰正在下沉。我这把真的是一点事都没有做了，啥事都做不了，是吧？因为我也没有任何机会，卡着点。反正对面航母是过不来的，你这边应该全部刷掉了吧？全部刷干净了，只是我之前打得有点太轻松了。我这把是没经验，帮我刷了吧。下一波刷藏王去，对面战斗机还有满编的，我战斗机护在直接挂着对面另一边。第八组保持战备状态。第五组准备。我再上去你去管上蒙大拿，我去救提尔比斯去。开板龙还是不能开极高画质，这有点卡。第五组保持战备状态。第二组进入战斗位置。第二组目标被摧毁。对不上。第六组，我们被击中了。第二组，返回战舰。第八组，请等待新的指示。完毕。我救了 TRP， 让他去死好了，我去救蒙德拉。第七组等待指示。我操，这都能中？可以，那我救一下你。我军即将赢得胜利。第七组，我们被击中了。第八组，我们被攻击了。进攻。第四组进入战斗位置。第五组进入战斗位置。第七组返回战舰。第五组第七个我们被击中了。敌军巡洋舰被击沉。我这把是全员酱油了。